海底对于人类而言仍然是一个未知的领域。当然，我们不会像以前的人一样，认为海底存在着海怪、巨兽利维坦、海王波塞顿或是美人鱼之类的。即使如此，这远远还不够进步。各位观众，大家好。科学家们常说，人类对月球或火星表面的了解远比自己生存的行星和海底还要多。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常会在海底遭遇一些无法解释的神秘现象。听起来这么有趣的话题，我们当然不能错过，我们忍不住立刻就要介绍给大家。今天 Top Trend 频道就要带各位来看看深海里的惊人发现。那就让我们一起进入主题吧。Micro Depression Depression 是抑郁状态的英文，但是这里说的 Micro Depression 并不是说有一点或轻度的抑郁症的意思。这并非是一个心理学术语，而是一个海洋学的术语，指的是存在于海底的微洼地。微洼地最常在北美的沿海地区被发现，例如加利福尼亚州中海岸大瑟尔的海底里就发现了15000个以上的小凹陷。而在 micro depression 的附近，通常存在着被称为海底洼地的较大凹陷。只是想要详细调查它们的形成原因，却是十分艰难的。因为我们无法从船上观测，必须要潜到海底，但是带着大量的研究器材潜水非常困难，花费的成本也会高很多。因此，微洼地的形成原因、过程和它的性质，至今仍然是个谜。在这个小洼地里，我们发现有许多小鱼挖洞居住，也发现了许多被人类丢弃的垃圾。也因此，有些人认为它的形成原因就是人类，但是这个发现并没有得到直接的证据。此外，我们发现这个微洼地在50000年前就已经存在了，就像是很久以前来自于某种神秘的自然现象，并且在最后残留了下来。但究竟是何种现象呢？目前还没有人知道。黑烟囱。20世纪中叶，美国和苏联的海洋学家对于当时发现的新现象感到十分震惊，并且热衷地研究着。但是他们没有预料到自己的研究最后竟然会颠覆科学常识，并且这不仅仅是关于海洋学，也是和天文学息息相关的大发现。对于生命而言，最佳的生存条件是什么呢？再次引发我们关注并探讨这个主题的现象是位于深海的热液喷口。由于这个喷口喷出了络绎不绝的黑水，记者们顾名思义的就将它取名为黑烟囱 Black Smoker。黑烟囱经常能在太阳光无法照射到的深海里被发现。虽然它喷发出的液体温度高达400度以上，但由于深海中的巨大压力，喷发出来的水不会沸腾，而是处于一种被称为超临界流体的特殊状态。在当时，学者们起初都认为黑烟囱是完全无菌的，但是事实却证明，尽管它非常的高温，里面还是存在着细菌，并且相当舒适地生存着。顺带一提，有研究表明，地球上最早期的生命起源和黑烟囱的诞生有着密不可分的关系。深海乌贼。世界海洋的深水处，也就是被称为深海的区域里，存在着形状惊人的生命体。但是对于那些生命体，我们几乎是一无所知的。本频道其实也能针对海洋的深海生物单独做一集介绍影片，但是这回我们将重点放在多样性，并且下面只举出一个例子。这只拥有惊人长度触手的生物被称为长臂乌贼，属于 Magnapina pacifina 属的乌贼，仿佛就像天线一样。它的触手长度远远超过身体的部分，最长可达8米。只有相当少数的人看过长臂乌贼的真正模样，而我们对于如此奇妙的生物也知道的甚少。它究竟是如何在水压巨大的深海里生存的呢？又是通过捕食何种生物为生呢？它是从哪一种生物演化而来？触手又为什么进化得这么长呢？所有的这些答案都还是个谜。巨大的水底瀑布。
地球上最高的瀑布在哪里呢？我想许多人都应该先会想到维多利亚大瀑布或是尼加拉大瀑布。很可惜的是，以上都不是正确答案。或许熟悉地理的人另外会想到委内瑞拉的安赫尔瀑布。安赫尔瀑布的确是世界上最高、落差也是最大的瀑布，但是这仅限于陆地上。大家或许会感到吃惊，其实水里也有瀑布的存在。而地球上落差最高的瀑布就在冰海和格陵兰岛之间的丹麦海峡水域中。为什么水里也会有瀑布呢？答案其实很简单，因为海峡东侧的水远比西侧冷，所以它的密度也很高。当这两边温度不同的水相互碰撞时，冷水会开始下沉，并一口气坠入 3.5 千米之高的海底里。相较之下，陆地上的王者安赫尔瀑布的高度却只有979米高。海底河流。水里不仅有瀑布，甚至还存在着河流。例如，利兹大学的研究人员在2010年于黑海底下发现了一条巨大的海底河流。这条河高35米，长达60千米，由于它的盐度非常高，所以在周围的水中下沉。海底河从马尔马拉海通过土耳其的博斯普鲁斯海峡，最后流向邻近的黑海中。和陆地上的河川相同，这条河途中也有急流和瀑布。而最初的水流又是如何而来的呢？这个问题最初也让研究人员非常伤脑筋。其中一种说法是，它是由公元前六世纪中叶时发生的大规模自然变动而产生的。在当时，黑海只是一个像里海 Caspian Sea 一样的大湖，但在大自然的变动中，地中海的水渐渐地侵蚀了博斯普鲁斯海峡的地峡，流进了黑海当中。此外，出现在圣经、希腊神话和苏美尔神话中的大洪水传说，也许就是来自于这一事件。黑海底下的河川是学者们第一条发现的海底河流，但很有可能不是唯一的一条。最近的研究中也表明，许多海洋的底部都发现了具有河川属性的流动。其中的一个例子就是从亚马逊河持续流向大西洋底部的水流。托研究人员的福，也许在不久的将来，我们将会知晓更多像这样有趣的发现。波罗的海异形。2011年，以海中寻宝为主要业务的瑞典海洋探索者公司 Ocean X 团队在海底发现了惊人的物体，而发现的地点就在瑞典和芬兰之间的波罗的海。勘察团队在使用声纳探索时，一个他们从未看过的奇妙物体显示在屏幕上。它看起来像是一架飞碟，也像是一座避难所。如果最初的发现者是名科学家，也许很快就能让世人相信。但由于 Ocean X 团队的立场问题，许多人都怀疑这些影像只是伪造的，批评团队为了博取眼球而制造话题。海洋探索者公司为了证明此事，立刻派出了勘探队前往奇异物体的发现地。然而，所有的电子设备却因为神秘的电波干扰而失灵，拍摄样本的任务屡次失败。理所当然的，这个发现在 UFO 相关的留言板上引起了空前绝后的热烈讨论， Ocean X 团队也成为了全世界注目的焦点。幸运的是，之后的调查过程都非常顺利，奇异物体的样本采集也相当成功。最后，学者们发现这个物体只是一块冰城岩，当然并非是什么不明的飞行物体。但是话说回来，人们依旧不知道它为什么在这里，又是如何形成的。有一种理论认为，它是在最后的冰河末期的冰消融的过程中形成的，当时波罗的海还是一片陆地。在冰川消退时，时常会发生岩石被摩擦、切割，形成阶梯状或者是沟槽状的情况。而这个假设后来也被广泛接受了。事实上，当时也有一些科学家提出了更多的疑问和反论。而结果就是，这座异形物体是如何形成的，至今还没有明确的答案。以上就是本期影片的全部内容了。非常感谢各位的观看。大家还喜欢今天的主题和内容吗？请别忘了订阅我们的频道和帮我们按赞，也期待各位在留言板上写下你的感想和评价。又到了暂时说再见的时候了，让我们一同期待下次的影片。拜拜。